熟悉的花朵，一个家伙维护的坏家伙，让这里充满了挑战和欢乐。虽然我们只是匆匆过客，这些故事还要花些时间来说，在历史和探索中逐渐成长。我们对这里一无所知，应该到处看看，了解一下呀！啊，嗯，I believe I can fly. Give me up. 一定是早锻炼还没做，所以身体机能不协调。没错，先柔软一下腰部再飞。左三圈右三圈，脖子扭扭，屁股扭扭，我们来做运动，嘿嘿。我是一个天生的飞行员。孔雀，我不是随随便便就飞的麻雀。飞行是一件神圣的事，助跑是很重要的。Come on， 拉拉，你可以的，这次一定行。哎，你们看，蘑菇。哇，好大的蘑菇。看起来好像很美味啊。太好吃了，终于有吃的了，我胖胖又活过来了。加油加油，我就要成功了。我摘了好多。谁是笨蛋？你这只臭小鸡！你说谁是小鸡？你这个胖子！说我胖？你这个小鸡，矮个子小鸡，矮子矮子矮子！胖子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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哼！说我胖？我的胖是暂时的，你的矮却是终身的。可恶！这下你死定了！对不起，对不起了。我冷静一点儿。哎呀，胖胖，你快别说了。你好，我叫棒棒兔，他是佳佳兔。你好，我们是从奇兔星球来的兔子。兔子，你们不是绿野森林的吗？对呀。很抱歉，那是我们的伙伴胖胖兔，其实他很好的，请大人有大量，不要跟他生气了，好吗？你们好，我叫拉拉，我是一只孔雀。虽然我长得像一只小鸡，但是我真的相信我是一只孔雀。拉拉，你好厉害！你刚刚是在练习飞行吗？是啊，我每天都会来练习。是的，孔雀拉拉，你需要的只是勤加练习而已。好了，胖胖，
拉拉也不是故意的，你就不要生气了。撞到我了，还那么凶。可是人家是女生啊，你是男子汉，要让着人家呀。佳佳觉得我是男子汉吗？当然了，男子汉中的男子汉。拉拉，你能告诉我这是哪里吗？你不知道吗？对的，你刚刚说你从别的星球来，这里是绿野王国，这里住了很多小动物，大家都做着自己喜欢的事情，互相帮助，相处得非常愉快。我是一只孔雀，一个飞行员，现在正在练习飞翔，虽然现在技术不好，不过不久的将来我一定可以飞上蓝天，翱翔蓝天的。我相信你，你一定能实现自己的理想。谢谢你。对了，你是从什么兔星球来的？奇兔星球。没错，拥有无数美味食品的完美星球，像你这样的家伙一辈子也吃不到的美食。拉拉，你想看看我们开过来的飞船吗？哇，那太好了。我可以飞了，我终于可以飞了。太好了，太开心了。我要来个仰飞式。再来个侧飞式。翻滚式。奔跑式。螺旋式。真是个没见过世面的家伙。太好玩了，我的好朋友们，快点告诉我这是什么。你们的飞船真是太神奇了。这是失重状态，在太空里就是这样的。哇，好酷啊，太空，太空好酷哦。不过太空是什么？哇，拉拉，这里就是你的家吗？是的，这里就是我的小屋。哇，好漂亮啊，哦，小溪穿过这里，还有一片漂亮的花海。哇，你们看，从这里可以看到很远啊。晚上我们可以在这里看星星，一定很漂亮。没错，还可以一起烤肉。哎呀，那江山易改，本性难移，胖子就是胖子，只知道吃。我们现在也没有地方住，不如我们就在拉拉家的附近盖一所房子吧。哇，这个主意好，我要盖一座粉红色的房子。面对现实吧，佳佳，粉红色的糖果是有毒的，还是巧克力的颜色最合我的口味。是你才要面对现实吧，小胖子，你以后别想再吃到巧克力了。那太好了，那我们开始盖房子吧，大家快来帮忙吧，棒棒兔他们要在这里盖房子啦。我们一起来帮忙，来，大家一起帮你建造小屋。看起来还不错嘛。那当然，我们绿野森林的小动物们可是很能干的。哦，那就暂且先原谅你吧。彼此彼此。我们给我们的新家起个名字吧。我看就叫蘑菇小屋吧，怎么样？蘑菇小屋真好听。那我们以后就是邻居了。绿野森林欢迎你们，朋友们。新朋友，新朋友。熟悉的花朵，一个叫火为护的坏家伙，让这
里是。